来看这一大堆，好感动啊！谢谢啊！大家好，我是晨晨。今天我收到这个快递特别啊，是我一位在岛国的友友，也是粉丝，也是一位我特别尊敬的博主啊，龙哥，给我从岛国邮来的药，知道我前几天咳嗽呀，咳嗽的厉害，哎，我特别感动，发的国际快递，感谢龙哥。这龙哥现在还惦记着我呢，可惜他给我邮完药以后他就阳了，发烧4、5天都不退，我不知道他这2天好没好，一会儿得问候他一下。我不想让人家破他呀，还发个国际的顺丰快递，这是啥？上面痛热鼻水，应该是退烧药，我猜啊。然后这2个龙角散，应该是润喉糖，维 C 是吧？我猜应该没错。得了新冠，得了感冒就吃维 C。真的，在此我特别感谢龙哥给我买这么多药，而且还漂洋过海发国际快递给我发过来。但是现在龙哥在那边头一次阳啊，第一次阳，然后他发烧3、4天都没退烧，不知道他最近这2天怎么样了。但我感觉应该超过5天，但他的症状挺严重，跟我差不多。家人都好了，可是他还没退烧。一会儿我告诉他我收到了，然后顺便带去我的问候。就是我特别想说啊，就是我做自媒体也1、2年了，然后龙哥可能比我做的稍微久一点，他也在自己经营着自己的频道，而且他的剪辑、他的拍摄，包括他的口才什么的，我都觉得很好。可是，就是我俩属于一样，我俩是属于那种就是比较自我的那种自媒体拍摄者。什么叫自我？应该是观众想看啥，你拍啥。但是我俩不一样，我俩就属于那种我自己想拍啥我拍啥，不管这个赚钱还是不赚钱。但对于我俩来说啊，龙哥发了1000多个作品，我发了300多个，他是日更，你知道有多辛苦吗？我特别佩服他啊！我能做到1周2更就不错了，日更对于一个连拍带剪辑带发布的一个作者来说，而且还是多平台发布，就是这工作量简直太大了。而且他中间一直都没断啊，我真的特别佩服他。如果说我的粉丝朋友们如果说感兴趣，可以看一下龙哥的作品，真的就是他是一个，在我眼里是一个怎么样呢？是个艺术家啊，就是长发飘飘，然后会拍摄会剪辑，还在电影厂工作过，还当过演员。我就说这样的人，这么一个有才能的人，为啥不火呢？他的视频为啥播放量就都过不了1000呢？这也真的是一个挺奇怪的问题了。就是可能因为我们比较自我吧。我们就是为了记录个生活，记录一个身边发生的事儿。我们每天吃了啥？我们每天干了啥？我们每天去哪儿了？然后做一个生活日志的记录。就是说，不管他赚钱还是不赚钱，不赚钱也好，就是到老了啊，可能明年你再翻看一下，哎，你觉得，哎，我那时候说话怎么那么慢呢？啊，那时候我还去吃了好东西呢，可是我现在吃不到那个东西了。就是回忆的时候，有一个视频去记录这些回忆的时候，我觉得是一个。对这个人生特别有意义的一件事儿。为啥我俩聊得来？是因为我喜欢他的作品，他也认可我这个人，所以今天我收到龙哥的这些雪中送炭的药，特别感动。就是做自媒体，我还认识了很多好的粉丝朋友们，特别是口罩期间，我发的那些视频，说实话，我回看的时候，我都会自己掉眼泪。然后在那个期间，有很多粉丝朋友们给我赞赏，就是我真的特别感动。其实自媒体赚不赚钱，其实根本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认识了你们，有很多铁粉一直在跟随我，就是我所有的视频都在下面评论，所有的东西都点赞，然后甚至给我发一些赞赏啊、打赏啊。我是每一条留言都会认真的去看，认真的评论。我记得有一位哥哥说啊，晨晨不要每条评论都回复，那样你太累了。其实对于我这种粉丝量很少的人来说，每一条评论都很珍惜，所以我尽量是每条评论我都去回复。但是很多评论啊，真的我有的时候我不知道咋回，所以我就点个赞啊，或者点个什么呀，我没法回复的，我是真不能回。然后最近呢，我这个视频吧做的有点懈怠，我也是不知道往什么方向做。记录生活这个，
视频我是肯定不会放弃的。然后我现在还在研究直播，我就天天起早贪黑的就看各种老师讲课啊，直播是怎么做的。本来我以为开个直播就直接哎呀聊聊天啊什么的，或者是你有才艺表演一下才艺啊，原来不是这么简单的啊！竟然是你得先练口才。我觉得我这口才实在是不行了，我说话太慢了，有的时候我觉得自己说话慢，完了我还把视频加速。但是说直播那就不一样了，你没有加速的功能。前几个月吧，就是那时候弄社保的时候，直播了2次，直播2次以后就觉得聊聊天，大家有什么问题，然后我帮你回答一下，解决一下，甚至说直播的那些功能键啊、送礼物啊、点赞呐、这些什么的我都不知道，因为我做视频本身就比较自我，就是自己想拍啥就拍啥，不会去迎合观众，所以我的收益播放量也不是很高，所以我正在研究第2种变现的方式。人家说直播变现是最快的，但是说我一看我自己啊。要才艺没才艺，要口才没口才，要知识没知识，你说我这咋整啊？朋友们，你说我咋整？直播我应不应该干？如果说我的粉丝朋友们就是喜欢想看海外的这种海外生活的啊，然后那个可以关注一下我龙哥的频道，然后我在这个评论区下方，然后加上链接，因为我龙哥的频道永远都是不温不火，但是在国内的频道还好啊，国内的频道终于从几千粉丝到了5位数，那我现在还差一点点。我现在还差500粉丝就到了5位数了，有点难。我继续努力吧，继续加油吧。然后我现在就是这个也想干，那个也想干，就感觉我一样也干不好，我没有那么多精力，真的，我这视频都积压了，剪辑不出来啊。这视频的最后，感谢我这些粉丝们，特别是铁粉，特别是我所有视频都在下面评论、留言、点赞的朋友们，真的感谢有你们。然后特别感谢我龙哥，买了这么多小药，一会儿我就去喝点清肺汤，先把肺清一清。清肺汤颗粒，岛国的药一会儿特别好使。然后，如果大家方便的话，关注一下龙哥的频道啊，国内和国外都有。视频的最后我放个截图。好了，朋友们再见。然后谢谢你们的关心，谢谢你们的关爱，谢谢你们的支持。然后晨晨视频尽量努力做大家愿意看的，而不是我自己愿意看的。好了，拜拜，点个赞再走啊，拜拜，朋友们再见。好了，祝我龙哥早日康复。